丁日山到猴子的一生在 YouTube 上大爆红，更引起大众的模仿热潮。引人注意的是，以搞怪模仿走红的吴尊，近日也跟上这波模仿热潮，在社群上晒出多张模仿主角第二任女友的照片。照片中可以看见他戴上短夹发，身穿黑色背心，下半身则穿着牛仔短裤，并在手臂上画上跟角色一样的刺青，甚至神还原角色跪在摩托车上的模样，最后更搞笑的模仿角色的口吻，在文中分别写下最怕的是有一天看不见你的车尾灯，以及最近感冒都在家，只好发发咒照。该贴文一出也吸引不少圈内好友按赞留言，其中凡凡搞笑说道：“我要是你我会修图。”此外有不少粉丝直呼完全神还原，太强了啦。